如果你去商店购买饮用奶，你会发现可供选择的产品多得让你眼花缭乱，既有动物奶也有植物奶。要把植物转化为牛奶替代物，就必须将其浸泡、沥干、冲洗，再研磨成粘稠的浆糊，或者将其晒干后研磨成粉末，之后再向这些植物浆糊或粉末中补充维生素和矿物质，调和味道并用水稀释。这一系列的流程可以生产出不同品种的奶，且都具有许多动物奶的特性。那么哪种奶才是最有益于你的呢？让我们看看一些最流行的奶产品。动物奶、扁桃仁奶、豆奶或者燕麦奶。一杯250毫升的牛奶包含了8克蛋白质、12克碳水化合物和2至8克脂肪。脂肪的含量取决于它是脱脂、低脂还是全脂奶。这大约是成年人平均每日所需蛋白质的 15%， 以及约 10% 的碳水化合物和 2至15% 的脂肪。大多数植物奶中的碳水化合物要少于动物奶，其脂肪含量也更低，但却包含了更多的优质脂肪。同时，动物奶中健康的营养元素，如维他命 D 和钙，并不自然存在于植物奶中。让我们更加仔细地观察一下植物奶。与动物奶相比，扁杏仁奶和燕麦奶中的蛋白质含量较低。在四种奶中，扁杏仁奶所含的营养元素最少，燕麦奶却富含贝塔葡聚糖，这是一种有益于健康的纤维。与其他植物奶相比较，它还包含了大量的碳水化合物，有时甚至和动物奶一样多。豆奶具有和牛奶同样多的蛋白质，而且可以很好地补充体内的钾含量。大豆中含有异黄酮，人们曾经认为它可能会因具有类似于雌激素的功能而引起荷尔蒙失调。但是大豆只包含了微量的异黄酮，它对人体的影响要比雌激素弱得多。取决于具体境况，其中一种奶也许会明显优于其他奶。如果你对乳糖不耐的话，那么植物奶将胜出。但是如果你对坚果过敏的话，扁杏仁奶则要被淘汰。对于饮食缺乏广泛性和多样性的人而言，动物奶是获得这些营养元素的最有效的途径。如果其他一切正常的话，这四种奶中的任何一种都具有足够的营养成分，可以作为均衡饮食的一部分。这就是为什么对许多人而言，最有益于你的奶其实也是最有益于地球的奶。那么哪种奶消耗的资源最少，同时制造的污染也最少呢？生产一杯牛奶需要大约4平方公里的土地。畜牧用地使得森林遭到砍伐，栖息地遭到破坏。其中大部分的土地供奶牛生长，还有一些用来种植饲料。很多奶牛食用大豆和燕麦，为生产奶而种植的燕麦或大豆对土地的需求比饲养奶牛要少得多。一杯奶差不多只需要1/4平方公里的用地，扁杏仁奶的用地需求与此相近，但是土地的选址也很重要。大豆农场是造成森林砍伐的主要原因之一，但是种植燕麦和扁杏仁的农场却并非如此。生产奶的每道程序都要用到水，但是重要区别体现在种植过程中。动物奶的用水量最大，一杯奶大约需要120升水，大部分用来供奶牛饮用和种植饲料。扁杏仁的用水量次之，一杯奶需要70多升水。大部分水用来种植扁杏仁树，这些树需要经过多年浇灌才能开始出产扁杏仁，树木必须被持续浇灌，否则它们就会枯死。而其他许多农作物则可以休耕，并且在日后仍有产出。合计起来，种植大豆和燕麦需要的用水量较少，一杯奶只需要大约5到10升的水。生产奶的过程会排放出一些温室效应气体，每杯植物奶产生约 0.1至0.2 千克的气体。而就动物奶而言，奶牛自身就会产生排放，它们通过打嗝和放屁释放出大量沼气。总体而言，每杯动物奶会增加超过半千克的温室气体排放。所以就你个人对奶的需要而言，其中任何一种奶都可能适合。但就地球健康而言，我们有充足的理由去选择植物奶，特别是燕麦奶或豆奶。
我们拥有保护地球所需的工具和知识。访问 add.ted.com/earthschool， 了解您和您的社群如何为当代最重要的问题做出贡献，并深入了解正在开展的令人振奋的举措。